海边啊，过来干嘛？叫我干嘛？叫我干嘛？哎，干嘛？一换床这儿了，我给你换。我不用你换啊。咱妈走了啊。咱妈走了，你换床单干什么？我不就睡了一晚上，你换床单。你睡了一晚上也换，行了，被子也拿走了，上那屋去睡吧。你换个新床单了，我得体验一下呀。体验什么？我就是因为你睡了一晚上，我才要换。你这个人，我平时睡好几年不在你换，我睡一晚上就换，你现在嫌弃我？行了，我说了，他走了，你就继续回去。我不回去，我喜欢睡新床单。你为什么？你滚滚。我想去新床单。我再把它换回来。行，你不换了，我看你都洗了，不换没办法了。抓紧走人。我不走。我不想和你一个房间睡觉。这五月了，五月我不走了。五月了，小孩不能掉床，我得在挡着他不掉床的。你忘了那天晚上可心掉下来了。滚！我这会儿好好搂着他。你搂着他也不行，他到处鼓了，你睡觉这么死。你睡觉才死呢，你在那有个屁用，你天天打呼噜，你除了影响我们睡觉也没别的。我不打呼噜，我从这还一躺，绝对是一座大山挡着你们掉不下来。你看我喜欢的床单就是，我不走了。那我不要这个。你给我泼的，我就喜欢那个床单，我就睡在床上。你想多了，我为什么要给你泼？我没有给你泼。你让我那上那屋睡，你没算账吗？算什么账？上那屋不得开空调啊？谁让你开空调啊？现在30多度了，不开空调啊？怎么睡啊？窗户就行了，你一个人开空调，你还？是啊，咱在这屋里咱一块开，不省空调钱吗？我自己去上那屋开空调，这两个屋都得开空调。你开风扇。我不开，我不喜欢风扇，我喜欢空调。喂。你让我去那屋，我就开空调。哎呀！你平时怎么没见你这么卖力？还给我铺床单，从来都是我铺的好好的。哎，这个床单应该铺凉席了，铺凉席凉快，是吧？还没有买凉席呢。还没买啊？什么时候铺过凉席吧？滚！哎，不走了哈。哎呀，好凶！不走了哈。我也就是为了省空调钱，要不然。来了。抓紧给我走人，刷牙去，洗脸刷牙去。我刷牙洗脸，马上回来睡觉了，赶紧先睡啊。妈妈刷牙洗脸子，躺下。嗯。大的枕头。找个电池，把这个空调打开。好太热了。可心，过来我看看你。洗的澡舒不舒服啊？嗯。躺下，快躺下，太热了。我们等着爸爸开空调。来睡觉觉哈。妈妈。说我爱你。快点个。妈妈，我爱你。我爱你。爱你比心，比心，我爱你比心。嗯，你说我也爱你，跟大家说拜拜，晚安喽。晚安哟。嗯，我们要睡觉喽。我们要睡觉哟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下次再见啦。再见啦。再见啦。哎，天太热了，一脸出了一脸的油。拜拜。来了。